这个是2.0的铜丝啊，铜线，那么这样就把它怼到里面。这个，怼到中间，啊，对，可以，使劲，使劲，好，那往前推一下，对，好嘞，这就接好了，这个就接好了，来，把那个毛刺去一下。对，折一下，看看这个强度，看这个接的是非常好的啊。好，折，使劲折，折不断，折不断。OK， 效果是非常好。